嗨，大家好，欢迎来到使人驾到了你不知道的三国系列，我是主持人叉叉 Y， 我是金老师。好的，欢迎回到我们的节目。我们这一集要来聊聊的是《三国》这个电视剧的第28集。延续上一集的内容，我们聊到的是有关于官渡之战陷入了持久的僵持战哦。那双方当然就有自己不同的一些谋略进行策划。那在袁绍方呢，我们就常常看到有一些他底下的军师提供了一些意见当中有一个人呢，常常直言不讳，说一大堆的这些大实话给袁绍听哦。袁绍非常非常的不爽。那这个人呢，就是田丰。那我们这集呢，就要来把焦点聚焦在田丰这个人身上，到底这个人做了哪些事情？这个人又是何方神圣呢？我们请金老师帮忙好好来介绍喽。好，根据史料来看，田丰最初的君主是冀州牧的韩馥，但是呢，韩馥都很不喜欢这个人，因为田丰他就是个性非常的刚硬，他如果觉得不对的事情，他就直接提出来，甚至是可能直接跟老板呛瞎。OK， 所以韩馥就觉得说每次跟这个人讲话很烦不太想听他的话。那韩馥后来地位被袁绍取代，因为我们之前说过嘛，就是反董联军解散之后，袁绍自己也想要建立一块自己的势力地盘，所以他经过一番谋略之后，就把冀州牧这个位置给夺到手里面。袁绍就有打听到说，这个田丰在河北冀州这个地区非常的有名哦，于是他就带着丰厚的礼物，以及用非常谦卑的言辞去聘请田丰。那田丰就觉得说，莫非他就是我的明主吗？也决定投靠袁绍。袁绍也立刻给他别驾这个官职。简单来讲，别驾他就有点像是帮袁绍出主意的军师，算是那个文官体系当中的2、3号人物了。你可以知道说，袁绍一开始给田丰的起点非常非常的高。接下来有关于田丰的描述，很生动哦，就是袁绍随即就跟北方的将军公孙瓒开战，就是所谓的界桥之战。在界桥之战当中呢，虽然袁绍的主力军队击败了公孙瓒，但是当时袁绍身旁的部队很少，因为大部分的部队都派出去作战了嘛，对不对？谁知道公孙瓒有一小批的骑兵竟然突袭了袁绍所在的地方。那眼看对方是骑兵人多，袁绍附近人少，田丰当时就立刻告诉袁绍说，这附近有房子，躲到里面去躲一躲等到人家那个骑兵部队撤走之后，我们安全的再出来。谁知道袁绍这时候好像那个男主角命格上升，他就说，大丈夫怎么可以这样委屈而死呢？然后就出来号召士兵说，就是这个时候跟我拼了，然后就率领了少数士兵击败了公孙瓒的部队。哇，这一瞬间显得袁绍非常有那种主角的光环存在，这算是他跟袁绍之间的一个互动。总之呢，后来史书有用很简单的一句话，就是绍后用锋谋以平公孙瓒，显示说在跟公孙瓒的对战当中，田丰出了很多的主意，做出了不少的贡献。击败公孙瓒之后呢，接下来袁绍最大的对手是谁？当然就是曹操啊。这个时候双方的关系就发生了变化。田丰他其实有好几次对袁绍提出建议，其中最重要的建议是什么？就是挟天子以令诸侯。首先第一次田丰他提出挟天子以令诸侯，是那个时候曹操已经掌握了汉献帝，并且把汉献帝迁到许都。袁绍后来也回过味来，就是不行啊，这个掌握天下大义的名分让给曹操实在是太便宜了。所以袁绍其实后来有通知曹操说，你那个地方不好啊，我这个邺城比较大啦，又坚固又舒服对，附近也没有什么叛乱事件，我这边比你那边更安全，你把皇帝送来我这边吧。好，请问你是曹操，你干不干？当然不要啊。对啊，你是傻子吗？对不对？那袁绍被拒绝之后，田丰就表示说，软的对曹操不被采纳，那你干脆怎么样？来硬的，直接派遣精兵部队攻取许都，把天子硬绑架来我们这边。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可以透过天子的诏命，向全天下发号命令。不这么做的话，最终将会逐渐陷入到被动的局面，到时候悔恨也来不及啦。你觉得田丰的主意怎么样？我觉得这个就是你之前一直都有在强调所谓的掌握话语权嘛。是，没错。结果袁绍没有接受。
这个难度有点高啦。如果你说袁绍其实不接受也有道理啊，因为你要派遣部队突袭作战，开玩笑，那是曹操大本营是啊，你说突袭就突袭哦。所以其实你说这次拒绝袁绍有道理的话，倒也是没什么问题啊。但第二次就真的很严重了哈，双方甚至在第二次的建议的时候彻底撕破脸。第二次是什么时候呢？当时刘备从曹操那里脱逃之后，重新占领了徐州，曹操就决定派遣主力军队自己亲征徐州。田丰一看到机会来就说，等一下，曹操这时候的主力部队都被刘备给吸引走了，此时我们要做什么事情？派遣部队偷袭许都，把皇帝给夺过来。你觉得这主意怎么样？对啊，这趁虚而入啊，赶快去啊！对，没错，这已经算是之前建议的改良版嘛，时机也很凑巧了嘛，对不对？没有比这个更好的时机了。结果袁绍表示说：“我的小儿子病重啊，我离不开他啊！”哇，田丰一听就气的就说：“有取得天下的机会，结果你却因为一个小孩子的病而放弃，我不知道你在干什么啊！”然后还把那个手杖不断的敲击地面，然后就离开了。请问你是袁绍，你听到你的部下这样讲，你的感想是？真的是大逆不道啊！我儿子在生病，然后结果你现在给我讲这个？对啊，而且就算好啦，理智上来讲，你说袁绍会不会知道田丰是对的？可能知道，但是大哥，我你老板这么不给面子哦。所以因为这起事件之后，田丰就慢慢的被袁绍给疏远了。那其实田丰作为袁绍底下的顶级智者，不是只有河北人知道，连曹操的部下都知道。当时曹操准备跟袁绍开战，有主和派也有主战派。主和派的领袖是谁？那个让梨的孔融。OK， 此时他已经为曹操效命了，算是东汉的官员啊。那个孔融就说：“你千万不要打，你打不赢的哈。从哪边可以看出来你打不赢？田丰、许攸智言之士也，为之谋，就是有田丰、许攸这样的顶级智者来帮助袁绍，你打不赢的啦哈。你看田丰、许攸就是这两个人被孔融重点点名，就可以知道说他们有一定的实力。是这个时候有一个人就跳出来说：“哎呀，孔融你讲的话都是 bullshit 哈。”这个人是谁？就是曹操的主要军师荀彧。荀彧就反驳说：“田丰刚而犯上，就是对。”我不否认他很有智慧，但这个人怎么样？刚嘛，所以他很容易顶撞上级嘛。那这种刚而犯上的人会有什么样的下场呢？就是上级不想听你的话，是，因为很没有面子嘛。事实上也是被荀彧说中了，田丰的主意很有创建，但是袁绍就总是不采纳。好，2次偷袭许都、挟天子以令诸侯的策略都被否决掉之后呢，田丰没有放弃，继续提出他的建议。当时袁曹双方决战的意味越来越浓厚了。此时田丰就说：“哎呀，这个曹操他已经打败刘备主力军队已经回防，巩固防线，我们要再偷袭许都已经是不可能啦。而且曹操这个人擅长用兵，变化无常，他虽然人数少，但是是不可以忽视的。那与其我们短期就进行决战，不如我们怎么样？放长线拉大鱼，战略进攻，但战术防守。我们把大军屯驻在黄河的北岸，因为只要跨过黄河，随时可以进攻嘛。那曹操是不是就面临到强烈的防守压力？他的军队也必须移到黄河附近跟我们对峙。此时呢，我们就开始战术上防守，就是我们不要主动派遣主力军队进行决战，但同时呢，我们派遣一些精锐部队，不断的骚扰曹操，一下攻打他左边，一下攻打他右边。曹操为了解决这些精锐部队，一定会疲于奔命，长时间下来，我军越来越强，曹操军越来越虚弱，到时候不用3年的时间，我们就可以一战解决曹操。你觉得这主意怎么样？又是一个好主意啊！对，听起来很不错啊，对不对？袁绍表示不要。这一次就没有提袁绍的原因是什么？当然啦，电视剧有做一个合理化的说法，就是袁绍表示说：“等一下，你叫我休养，可是我休养的同时怎么样？曹操他
他也在休养啊。是啊，那我怎么知道他的恢复力会不会比我还要快呢？所以我现在已经掌握了主动的优势，我的兵力是他好几倍，我干嘛不主动进攻，造成他更大的压迫？而我觉得电视剧这方面的改编其实算是编的蛮合理，也蛮不错的。总之，袁绍就说啊，不要，我不想走这个持久战略。那田丰听到了，就继续劝说，你这样不行啦，你不要那么急于作战啦，拜托你听我的话好不好？讲了很多次之后，袁绍就怒了，然后就表示说，你这家伙太烦了，你甚至怎么样干扰我的军心了？来人呐，把田丰给我下到监狱当中，我打赢回来之后，我给你好看，好，你给我等着。于是田丰就下狱了。这一点其实电视剧也有演到。那随着局势的发展，我们还是提早曝光一下官渡之战，袁绍后来惨败。那这个惨败消息传回到这个监狱当中啊，狱友就去恭喜田丰说：“哎，田先生，恭喜你啊！”好，田丰就一副无所谓的表情说：“啊，你要恭喜我什么啊？”狱友就说：“你讲的全都命中啦，那证明你是个人才啊！主公回来一定会跟你道歉，更重视你重新采纳你的计谋啊！”结果田丰就说：“哎呀，袁绍这个人啊，表面宽厚，但内心猜忌心态很重啊，不相信我的忠言。我多次说真话已经冒犯他了，他要是打赢，还会觉得说，你看我倍儿有面子，回来会炫耀，说不定还会放我走。我现在说的话全部命中，他看到我丢脸丢到不行，那既然看到我会丢脸，该怎么办呢？那就不要再看到我。什么意思？你死定了。对，我田丰大概没命了。那本来狱友还想说，事情干嘛讲的那么悲观，不至于嘛，对不对哈？结果呢，又被田丰料中了。田丰证明他果然是顶级智者，因为当时的状况是怎么样？袁绍战败之后，其实他有点捶胸顿足啊，就说我不听田丰的谏言，才有今天。我回去之后，我没脸见他了。果然是真的有点爱面子。结果呢，旁边平常跟田丰处的不好的其他军师就想说趁机落井下石，就说：“哎呀，主公你别说啊，听说田丰听到你失败之后啊，他就拍手大笑说。”你看嘛，果然嘛，没有我，你袁绍就烂啊，就逊啊，就输了嘛。袁绍一听说什么欺人太甚，来人呐，把田丰给我宰了。田丰就真的这么死了。所以他最后面真的就跟电视剧演的一样，就是拿一把刀给他，就说：“好，你死一死吧。”对，没有错。那田丰当然也是很悲哀，就是君要臣死，臣不得不死啊，所以他就真的就这么离世了。消息传回到曹操那边去，其实曹操早在官渡之战的时候，毕竟双方一定会有一些情报往来关系嘛，对不对？曹操一听到田丰没有随军跟随袁绍为他出谋划策，他就立刻说：“哎呀，袁绍输定了哈！”等到袁绍战败之后，曹操又讲说，这个袁绍啊，他要是听了田丰的计谋，这个胜败还真不好说啊。曹操也很肯定他，说到这边就非常非常的感慨，就是田丰他能够料得到袁绍，他也能够料得到敌人曹操，他甚至都能够料到自己的下场。但是他料到自己的下场是什么？就是我绝对不会被袁绍接纳，我只有死路一条。想想看，一个人提早知道自己注定失败，而且这个失败还不是自己造成的，是有一个猪队友，也不能讲猪队友，是有一个猪上司为你造成的时候，那他在当时的牢里面是有多么的低落，多么的悲哀啊！对啊，这样子想想你真的很无奈，因为你好像什么都没办法改变啊，是很无力那种感觉。对对对对。那我觉得电视剧演到这边呢，当然我们也看到田丰在电视剧里面就这个角色提早领便当了嘛。那接下来的剧情呢，就带到了所谓许攸这个角色，他在看到田丰有这样的下场，就开始觉得，袁绍到底是不是一个可以长长久久继续跟着他在一起的这个主公呢？他开始自我怀疑了嘛，所以才会有接下去下一集带到所谓许攸开始叛变投靠曹操的这个情节。那故事说到这边，我还蛮想问金老师，你觉得电视剧这样演，你是可以接受的吧？如果只是单纯论田丰的部分的话，我觉得改编的很不错，至少比喝茶好嘛。对对对，因为他
算是很还原史实啊。是，但是有一些东西我还是多多少少有一些意见。哦，你因为有什么意见？虽然说啦，我觉得他可能参考依据就是孔融说的田丰、许攸智谋之士。是，所以他主要打造了2个军师，一个是田丰，一个是许攸嘛，对不对？嗯但其实许攸在这个电视剧当中，他是结合了很多袁绍不同军师的角色。对，包含他提出说什么啊，我要袭取许都啊，那其实是另外一个袁绍谋士，叫做沮授，就是他很多的一些看起来非常非常神奇的谋划，要么是从沮授这边挪过去的，要么是从田丰这边挪过去的。当然，我觉得电视剧这样安排有它的合理性，为什么？出场人数太多，像我现在又加了一个沮授，不熟悉三国人就会想说啊，沮授又是谁啊？你之前都没有提到过啊？对，好，会觉得很突然，对嘛？人数越多，大家观影门槛的负荷就会越高，也会越多嘛，对不对？所以适时的精炼角色，我觉得这是一种手法。站在欣赏艺术的角度，我觉得给过。可是站在一个历史的角度，我就会觉得说，好可惜啊，有点可惜啦。就是有一些其他的人物，他就因为篇幅的关系被严重的砍掉，所以我才会说，哎呀，多多少少还是会有些意见，但又会觉得说，比起上次的喝茶聊天，这次已经算是改编的既合理又很到位，所以给过 approved。不过这边我也想要来分享一下我自己的想法，除了田丰之外，他其实是透过田丰跟许攸这个角色去衬托出袁绍这个人就是很糟糕嘛，是一下这个一下那个，一下想这个一下又做这个，就是很多的事情都是在这个多变啊、多猜忌的那个状态之下，做出一些错误的决策嘛。是所以我觉得故事说到这边，他虽然没有继续的延续下去，一直在讲官渡之战的战况啊，我觉得他至少带出了就袁绍他不听这个又不听那个，然后自己很武断的这些决策做出来的时候呢，势必就让他自己带到了一个毁灭之路啊。是，所以以上呢，这个就是我们这一集的内容啦。不知道大家在听完我们的故事介绍之后有什么样的想法，欢迎在留言区留言，我们来跟你做互动跟讨论哦。你不知道三国系列，我们下次再见，大家拜拜，拜拜。